而说到抽烟，到底抽水烟算不算是抽烟？水烟不含尼古丁吗？华视拍摄到的独家画面跟讲法，来自新北市三芝这家号称中东餐厅，提供顾客抽水烟，他们号称男女都可以抽，而且完全不含尼古丁。我们告诉您，这完全是错误跟不合法的做法。来到三芝浅水湾这间中东餐厅，外头两个妇人不停地吞云吐雾，但没有想到走进室内，也有人在抽烟，抽的还是店家招牌中东水烟。吸一口水烟壶，咕噜咕噜作响，大白天的，整间店弥漫着烟雾，光闻空气就让人不舒服。但没有想到店内菜单竟然写水烟是香的，只有30%到35%是烟草，其他都是水果糖蜜。就连老板也大力推荐说，这人人都可以抽。那这有尼古丁吗？没有。这没有香烟，没有尼古丁的，那这个不是直接燃烧的嘛，所以没有关系，它跟抽烟不一样，所以在室内抽的比较，所以不是香烟，那不是香烟，没有尼古丁，叫做水烟，水没有尼古丁，没有尼古丁，你可以抽的，没有关系的，不会中毒的。老板宣称无毒，但有烟草的烟品就含有令人成瘾的尼古丁成分，也在烟害防治法的规范内，却公然让民众在餐厅内抽起水烟，明显违法。就是说它可能只有30%到35%是烟草，那其实烟害防治法里面规定的非常清楚，只要你有烟草这样子的成分在里头，就算是烟品，你就必须要符合烟害防治法的规定。民众在室内吸烟可罚2000到10000，店家则是可以罚10000到50000。别以为抽水烟好玩又时尚，不知不觉就可能因此吸入过多的尼古丁，成瘾还可能会致癌，伤人又害己。记者台北综合报道。抽水烟，华视要提供您一个更恐怖的数字，当您抽一壶一袋水烟，等于抽了18根香烟。这是来自专家、来自医生的最新研究跟说法。水烟业者会告诉男女老少说，抽水烟没关系，因为尼古丁啊都被水给过滤掉了。告诉您，抽水烟比抽烟更恐怖。我们继续的独家追踪。抽水烟不只可以在餐厅抽，现在也有人开店直接卖。走进这一家放着流行音乐的店里，里头摆放五颜六色、各式各样的长形水烟壶，就连烟筒、烟斗、研磨器需要吸食的配件，通通都有卖。一进门，业者马上热心的介绍水烟现在有多流行。聊天这样边跟朋友这样边抽，说搞在很好玩。他是抽的比较健康，是因为他没有交友嘛，他不会附着在飞上。瓶身装饰华丽漂亮，加上水烟标榜不像抽烟一样伤身，塑造抽水烟是一种时尚行为，越来越受到女性朋友的青睐。但是抽水烟真的没问题吗？没有那么爽，没有那么呛，但是是不是没有尼古丁，那个是骗人的。抽水烟会伤身，还不只是医生说，阿拉伯医学研究中心牙科专家布吉翁也警告，水烟含有的尼古丁浓度相当于18根烟，将近于1包烟的尼古丁总量。以为可以溶于水去除尼古丁，但其实烟草所含的很多致癌物根本不溶于水。一开始抽水烟还以为快乐似神仙，但就是这种无感让人越抽越多，最后身体吸收的烟害根本没有比较少。最后就像抽烟一样，导致心血管疾病、肺癌、慢性支气管炎等等，健康一天一天的流失。而现在烟盒上面还有警告标示，但是水烟完全没有。不过听完医生说，现在知道水烟就是烟草，也就是会致癌的香烟，只是形态会骗人，不是时尚，对健康还有很大的危害。记者综合报道。